So I'm back. I want to watch another prank video. It's called Farting in the Elevator. 里面放屁是一件非常糗的事情，到底有多糗呢？来给他看下去吧。虽然说响屁不臭，臭屁不响，但是遇到这么尴尬的场面啊，不管臭不臭，都真的是糗屁喽！哇塞，好一个超级无敌连环屁啊！我想如果没有吃个2斤低口的话，这种屁想放都不一定放得出来哦。现在超级无敌连环屁的发功者换成了我们整人兵团的女团员，再来看看被整的人会有什么反应呗。哦，这个女的居然当着我的面撇风啊，真的是太没水准了。还好我最近鼻塞闻不到，不然的话我就要瓦斯中毒喽。说真的，本来我还想跟他要电话，这么一来害我整个都幻灭了。我跟他，我看还是谢谢再联络吧。两位小姐，请问要到几楼啊？麻烦你，我们要到顶楼，谢谢。哦，到顶楼哦，那我想两位可能要忍耐久一点哦。搭个电梯为什么要叫我们忍耐啊？难道你想放屁不成吗？我的妈呀，还真的被我说中了耶！还好没什么臭味，不然的话我就要夺门而出喽。不会吧？你有完没完呐？你这样子我真的会忍不住想笑了。还好电梯及时抵达终点，不然就尴尬死喽。这位先生，我看你好像没睡饱，该不会昨天晚上去做了什么坏事吧？既然一大早要上班，前一天就要早点睡才会有元气嘛。啊，你看看我们这个妹妹啊，就比你有元气多了。不好意思啊，她不只有元气啊，肚子里面的废气也不少，所以排放一些废气也算是正常的事。请你见谅啊。不过话说回来啊，我看你现在精神好多了，所以咱们这美妹的屁对你也算是有点贡献吧。咱们整人兵团的屁线又要发功喽，两位小心接招哦。我说屁仙啊，该不会真的趁空档的时候偷放了几个臭屁吧？要不然这对情侣怎么会被你搞得脸色大变，好像快要忍不住嘞？呀呵，这么巧啊！这两个帅哥跟我的美眉要到同一层楼哎。不过说真的，我们的美眉这么会放屁，你们两个跟着我们的美眉一起出电梯的话，那不就成了名副其实的跟屁虫了吗？Oh shit. That was Chinese, but it's still funny. Okay, on to the next video.